还有一件最重要的事，神仙渡覆灭之前，洛神寄信给你说了什么？你知道他的下落吗？最近江湖上风声不对，洛神是老江湖了，他找上东阙是未雨绸缪，想为神仙渡寻一条退路。可这退路却用不上了。至于他的下落，我在开封试丹立孤，能找到的消息不多。或许等我回了未央城。你要回未央城？要不要跟我一起回去？给我50文，封你当大掌柜。没一句正经话。你会去多久？不好说，也许个把月，也许过几个年头。等我重掌未央，才之所在，便是我之所在。